第八，如何两年作废嘛？这是这一次的 NDO 有加的，好，如何两年作废嘛？很简单，懂什么是飞马吗？啊，我们以为之前就是有一星、二星、三星嘛，然后连续三个月三星，你就是 Elite 三星，你就是 Elite 3三，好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有两个 Elite 3三的户口，在同样的一个月哦，同样的三个月里面，你就是 Team Elite 孔雀，啊，然后孔雀过后就是凤凰，就是你有四个三星的户口，连续三个月。在同样的三个月里面，好，以此类推，你成为麒麟，你有六个户口；你成为天鹰，你有八个户口；你成为天龙，你有十个户口，是三星。那么你飞马呢？它有总共有12个三星的户口。那么一个三星的收入大概多少？平均？你们懂吗？你看三星的收入啊，它最低可以去到大概20多万到千万都有，千万都有，台币，啊、哦！那天我在台北办公室，有一个领袖坐在我的面前，马来西亚领袖，啊、哦，不在场，也不是最大的领袖，我就问他3个月赚多少钱啊？他说3个月啊。老板，你那你可能不懂的，你不要玩我啦。我说我懂了，不过我没有去查嘛，对吗？每一个人都要查，不是很忙是吧？好，我说你分享一下啦。他说3个月啊，差1万哦。我差1万什么？差1万100万马币，就是10倍啊，10倍就是千万。我就哇，是哦。他说是哦。然后呢，我就说死了，这你怎么平常跟你讲跟你朋友讲啊？你朋友如果问你的收入多少的话，你讲跟他讲啊？他说没办法讲啊。我说你总得要讲嘛，是不是啊？他说我跟我朋友通常都是这样讲。他说如果不错的话，业绩好的话，3万哦。他说他这样讲，人家都不相信。当他这样讲的时候，他已经折扣97%耶，人家都不相信哎。谁鬼相信他一个月可以赚100万马币的收入啊？1000万台币的收入，谁相信？我刚才这样讲的时候，人家他眼神这样看住我，而他不是做的最好，我告诉你哦，在 VV 他不是做的最好的哦。你可以想象飞马是什么吗？你可以想象飞马的收入是这样的吗？如果那个不是做的最好，还不是飞马，都降了。好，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值得我们去追求和奋斗的一个境界。再来用对的方法，是不是啊？好，不要走捷径，我们不要走捷径了，没有用的了。好，飞马就是你有12个三星的户口，一个三星的户口平均30万新币，不，3万新币。平均，如果我拿最低的不公平，我拿最高的也不公平。我们拿一个现在 VV 的 Three Star 的平均，大概3万新币，多少台币？大概是这样的，70多万，还好吗？这个收入 OK 吗？ OK。 这个一个月70多万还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你们是不爽是吗？现在70多万可以的，是不是啊？好，一个三星平均70多万的收入，飞马就是乘12，是吧？乘12，因为它有12个三星，是不是啊？有些多有些少，是不是啊？平均起来，它是乘12。乘十二多少？拿一个计算器算一下。不用算了，很可怕了，是不是啊？而且这个是平均哦，有些是夸张到很多的哦，上面的对不对啊？因为它是双轨嘛，很可怕的哦。这个慢慢你们就懂了，所以你们也不需要懂太多，你们目标做飞马就可以了。是不是啊？所以我现在跟你们讲如何在2年做飞马。2年只是一个大概，是给一个刚刚加入 VV 的人设立的一个时间限制。好，你不要跟我讲你做了 VV 4年，你做了 VV 3年了，你还跟我讲2年要做飞马，是吧？
因为他必须要前面必须要有一些基本功，你基本功有的话，你三个月给我坐飞马，是不是啊？你不要等到两年，哦。所以两年是怎么做的？对一个新人来讲，哦，第一，刚才我所讲的，你列名单。如果你做了 Reway 这么久没列过名单的话，你现在就去做这个名单，是不是啊？你写，先写二十个人出来。哦，你要求自己高一点，你写三十个人出来。没有的话，你现在电话拿出来，你跟我一个一个写，是不是啊？我跟我自己做，我跟我自己本身做很多次了这个，我名单簿我重新写了几万次哈，所以15到20个人，电话打了，计划一下，邀约了就去，直接驾辆车就去找他，然后找他的时候呢聊天，哦，找出做 FORM， 找出他的需求，什么是 FORM？F 就是 family， 就是讲家庭了哈，这个是一个。步骤让你去开话题，好，结婚了没有啊？有孩子了吗？孩子多大了？哎呦，这个时候很顽皮的哦。好，开话题，好，父母亲跟一起住吗？啊，家里有养狗吗？有养猫吗？有养羊吗？有养猪吗？有养有种花吗？好，讲家，好 ，O 是哦，讲事业，好，事业，他现在做什么行业啊？做了多久啊？赚钱吗？现在，啊，会不会竞争啊？啊，生意难做吗？啊，问哦，事业 ，R 是休闲 recreation， 哎，平常放工了过后做什么啊？啊，去哪一家夜总会啊？去哪里高尔夫球打高尔夫球啊？是不是啊？啊，问休闲，如果通常他讲说回家，通常放工就回家睡觉了，你就知道他的社交圈子应该是有限的。哦 ，M 是什么？钱 money， 然后问他你做了这么久有没有存到钱啊？好，知道他的一些经济情况。今天我不要拿例子来讲，我只是跟你们讲大概是这样。好，这样你讲的对，你做的顺，你就会找到他的很多需求，你就会知道他的需求在哪一个部分。父母亲没跟你一起住，有啊，哦，现在体弱多病啊，马上就有需求，是不是啊？好，那钱不够用，马上就有需求。埋怨工作没有肯定，没有被肯定，没有被表扬，马上就有需求，是不是啊？哦，你要在里面找出他的需求，找到需求了过后，一个 OBB 的开头语，跟他讲，你等一下，你在讲 FRM 的时候，你就要问很多问题，你问很多问题让他讲，你就要打开耳朵听，你一定要打开耳朵听，你要很有兴趣的听。好，你不要他在讲的时候，你就会这样。好像你们现在我在讲话，你们讲，啊，你要很有兴趣的听，哇哇哇哇，哇哇哇，然后再继续问问题，给他讲更多。好，当他讲越多，他对你的印象越深刻，对不对啊？你不要砍掉他的话，一直在讲，不掉不掉不掉 ，OBB 十大杀手，很好。多听他讲，是不是啊？多听，然后应该你讲的时候，当他讲完的时候没东西讲的时候，你听完了，你才讲你的，是不是啊？那个时候他就静静听了，那段时间你应该讲，你就一次过讲得好，讲跟他玩，好，就是当你知道需求的时候，你就马上针对他的需求，你就讲，配合这个 OBB 来讲，所以 OBB 有很多很多技巧里面哈，不同讲的方法，好 ，OBB 谈了，通常过后就有三个结果，第一个结果不要，第二个结果他看看怎么样，好，你先做。啊，如果做得好，我再来做，观望了哈。那么三分之一是要的，通常都是这样的了。有没有可能全世界人都不要？不可能，也不可能全世界人都要的哈。然后呢，你就很平均的，大概给自己的直线哈，大概三分之一要，大概是5到6条，6到7条左右，是不是啊？好，就拍一个，在 sponsor tree 你的直线里面排6到7条这样，最多也可以这样。你一个星期也最多7天，对不对啊？好，你一天，你 focus 在一个人带他去几个版本，你就已经一天的时间了，哈。所以大概6到7个，然后把这6到7个人呢，或者5到6个人呢，把它变成2星就好，2星。好，把它变成2星，有6个，你就至少3个3星啊，是不是啊？你有3个户口，至少3星啊，你们懂不懂这样算的？没有，至少5个户口3星了，是不是啊？好，如果有6到7个，你就大概是
凤凰都麒麟左右了，把它变成两星。如果你要成为飞马，你就重做多一次喽，是不是啊？你就我把它当做一年，你把它变成三星，或者一年把它们变成二星。哦，第二次做的时候呢，这些观望的人都来了，是不是啊？好像是觉得你先做，过后我才来的，看到你做得很好，他们就来了。好，那个时候再排多一次，六到七个人，好，总共十三条线，你就有十二个户口是三星，是不是啊？好，分两次来做，分两次来做，不要一次过十三条线。好，你顾到这边，顾不到那边，顾那边，顾不到这边，到最后买到一大堆来，没有用的。我也不想要这样，我不希望要这样。好，我也不允许任何人是这样哈，所以好了，听得懂吗？是不是容易？要做飞马容易吗？太容易了，才十三个两星二星。